下面要看到的就是去年的世青赛冠军，第一次参加世青赛的日本16岁选手村上佳太。村上短节目之后排在第十，这组有两位选手，还有一位是陈建阳，今天短节目没有发挥好，排名第七，所以呢也在这组上场。造的对话音乐来自于1998年的电影《佐罗的面具》。
去年的是金牌冠军，16岁的村上佳菜子。她的服装两个颜色，红黑色。她是一人分饰两角，分别扮演的是佐罗和他的爱人。她在编排上，在直线路上编入到了这段音乐的自杀推荐。那么她的这个红色服装在完成柔版的时候，是一段描述爱情的这样的一个主题。来看技术，飞鼠跳是他今年的一个软肋，今年比过的几场大赛，大奖赛的基本战，这个动作跌倒，美国站起空，总决赛起空，刚才又跌倒，很可惜。刚才这个飞鼠跳都是空了的。户外点心三周，结合户外点心三周完成的不错。旋转它还能调整一下，这就是空了的那个飞利浦三周票。那我们三周结合外结环两周，再结合外结环两周，这样的三二二的连接难，因为它和因为萨霍夫跳和外结环跳这样的连接呢，比户外点冰的难度要高，而且它要是在后半程做。它和冰压安藤美姬都是出生于日本爱知县，他的教练是著名的山田满之子，满之子也是带过伊藤绿和浅田真央。身上的旋转是可以拿到，就是刺激的旋转，而且它从短节目是全部旋转都是最顶级刺激。选手的布防能力也很强，这次主要是受到起空的那个菲利普三周跳会损失的影响，技术分是55.62的技术分，也会分是56.62，112.2分，自由滑排名第一，总分是167.10分。目前是排在第一位。